本期拆装一台赛550发动机啊，对，装机视频在末尾。而且修这个发动机用的配件比较扎心，又有点搞笑，所以建议大家看到底。看一下它的离合，离合没问题，是长形离合。因为之前拆过赛550S 的发动机，那台发动机在这台发动机的基础上就是调教不一样，然后呢曲轴瓦做了升级，看看也是双错齿。这样来看，前年给我拆那台赛550S 发动机，跟这个赛550的车主的发动机用料没任何区别，轴承也是8环的，所以前年没有给我特供机，这个大家放心吧。这台发动机是什么问题呢？它是异响，特别是回油门的时候声音更大，而且有不少赛550和赛600的车主都会出现这样问题。这样的问题已经遇到很多了，也修了很多了。那具体什么原因呢？这个视频会直观的告诉你们是什么原因，然后还会搞笑的告诉你它是怎么修好的。当初这个赛550它出来就是为了打春风的450的气门没事儿。这个事儿大家应该都知道吧？春风发布450以后，前年就赶忙发了这个赛550，但是发动机的用料方面跟春风450区别倒是挺大的。春风450是电镀陶瓷钢，它这个是铸铁钢。其实如果前年不是急着出这个赛550的话，他们的赛450才是春风450的竞争产品。毕竟你拿大人家100的排量去跟人家比，某种程度上人家已经赢了。我个人认为，这赛550还没赛450做得好。这赛450对于前年来说，毕竟属于新的发动机平台。好，看一下它的曲轴瓦，有不少赛550和赛600回油门异响的，只要一拆开，全部都是这种曲轴瓦异常磨损。你们看，都漏铜了。这辆车呢还不到1万公里，因为没在售后保养，所以说拒保。看看它的连杆瓦，连杆瓦是没什么问题，没有磨损也没有漏铜。我用的是日本大同的瓦片。因为连杆瓦的工作环境比曲轴瓦工作环境要恶劣，所以连杆瓦一般用的比较好。看一下它是270度曲轴，因为当时春风450也是270度曲轴，它就是用来对标这个春风450的。不得不说，前年的研发可真快，270度说出就出。它的轴承搭配呢，跟我之前拆的赛550S 的轴承是一样的，都是台湾省的 TPI 轴承，加上8环的轴承。石龟链呢也是正合的，这个忘记拍了。好，曲轴也没拉伤。看看上一半箱体的曲轴瓦。也磨损漏铜了，但是没有下箱体的严重。修了那么多的赛600，还有这个部分550，我总结一下像这个瓦片，我不知道它是什么牌子的，但凡是550和赛600，只要是用上了那批一个钩带一个圈的这种标志的曲轴它就很容易出现这样问题。就是这种标，大家仔细看一下但是你们看他们家的502就没这个问题。上次拆的赛550S 的话，就等于是换回了502的曲轴祥生贝克的瓦。然后我修赛550怎么修呢？就是给他们用春风的瓦片，因为再用这种瓦片的话，我估计几千公里它还会响，所以说我就把春风的瓦片给它用上了，或者用502的瓦片，或者是赛550S 的瓦片都行。所以我家里这个春风瓦片是一包一包的。你以为只是给春风用吗？哦不，我也给钱江的用。看一下活塞，这个活塞跟我之前拆的赛550S 的活塞是一样的，一个轻量化的设计，但不是锻造的。活塞呢没有什么磨损。可以正常使用，钢也就不用看了。来，超声波清洗干净，装上春风650的曲轴瓦，也不能说是春风的吧，是祥生贝克的瓦片。前年的502也在用，所以我搞不懂，你说这个瓦片用好好的，前年在赛550和赛600的时候，怎么把它给换了呢？这一换出问题了，遭罪的不是车主吗？好在赛550S 又换回来了。赛600的瓦片呢，跟之前黄龙600的也是不一样，所以修赛600就换龙6的用。好了，准备上着车视频。应该把异响录出来给大家听一听的，但是忘记了，直接上修好后的视频吧。这是一台传祺的 Z900，4个曲轴颈拉了3个，曲轴呢是激光熔附加淡化修复好了，现在把它给装起来。这种分体式的4缸，还是要把活塞先装在钢筒里面，再这样装下去是比较快速的。要是把曲轴连杆装好了，箱体装好了，后来再去套这个钢的话，那就是相当的费时间了，要费事儿。这台机器的拆机视频呢，在1月5号就发布过了，今天才把这个装机视频给放出来。涂上安索的安装油，这个安装油的粘度跟那个10-80或者10-90的机油差不多。看一下修复好的曲轴是激光熔附加上淡化，这样比较耐用。这个是修复之前拉伤的曲轴，大家可以对比。这种是比较耐用的修复方法，比换个拆车曲轴划算得多。但是这个曲轴修复的时间偏长一点，因为淡化设备开一次的成本比较高，一般都是攒了几根甚至是10几根曲轴一起做淡化，这样划算。
其实 Z900的配件价格还是可以的。另一台4缸街车本田的 CB650，它的配件价格就比较贵，不过后来有赛800顶着了。这个连杆螺丝呢，是先打好一定扭力，还要打角度的。打好以后上角度柜，所有连杆螺丝都要再打好角度，把下箱体给盖上。同样的，箱体螺丝也都要打好扭矩。装上机油滤网，装上机油底壳，转过来把钢头螺丝也打好扭力。刚刚是为了反转的时候防止这个钢头掉下来，所以说把这个钢头螺丝临时上去了一下。涂上机油润滑，这机油颜色也挺好玩。你看这个是绿色的，还有红色的，还有蓝色的。装上它的离合大鼓啊，都看到这了，辛苦各位给点点赞啊！现在装的是它的离合片。盖上离合小骨盖，它是一款滑动离合，小骨盖都是悬着进去的。滑动离合的手感比较轻，你看它的弹簧只有3个，但是有个别的滑动离合的手感也不是太轻。涂上安索的安装油，装上凸轮轴。Z900的调教比较平顺，所以它的凸轮轴就是常规的群魔铸铁的凸轮轴。这个凸轮轴的材质还没有自家的忍者400的凸轮轴好，但是完全够你用。压盖也要打好扭力，这个是打12牛米。像我这些装机视频啊，都是片段，比如怎么对正时，还有测量气门间隙这些我都没录啊，还有的拧螺丝我也没录，就在此统一回复一下啊。因为以前发装机视频，好多人说这个螺丝是不是没拧？好了，安装完毕，测下钢压，钢压正常，有油有电，100%交车。由于车主到现在没提供找车视频，所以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本期装一台凯越525发动机，由于这台发动机寄过来的时候是拆散的，所以通过这个装机视频给大家讲一下，对比凯越500它升级了哪些。这个活塞呢，采用了微护氧化的活塞了，然后全部刷了石墨。500是白活塞，就是什么工艺都没有的。然后这个瓦片只是连杆瓦换成了日本大同的连杆瓦，而且有日期啊，是23年3月份以后的525才用了日本大同的连杆瓦。这个525的排量也增加了23个，缸径和行程同时改变。然后呢，由于500的机油消耗比较严重，当然这个问题是因为本田的 CB500 机油消耗就挺大，所以说凯越500的发动机也有，但是呢，这个凯越525改了活塞环的结构，它在机油消耗方面是改善了不少。其实现在不管什么车，它都有机油消耗，特别是激烈驾驶或者跑长途的时候，给大家做个参考。跑长途的时候，2000公里一般会下去400-500毫升机油，这种都不算异常。只要是在400-500以内都算正常的啊，大家不用太焦心，这是正常的机油消耗，大家也可以注意观察一下。如果说不暴力驾驶、不跑长途的话，机油不会减少的。然后这台525的发动机啊，当然包括无极自己的525，他们的主副轴轴承都是进口的日本的 NTN 轴承。然后石龟链呢，仍然坚持用的是日本的 DRD 的石龟链，螺丝都打好扭力。不过凯越这个配件倒是挺贵的，一条石龟链300多，将近400。我买的时候都吓一跳，凯越能不能把这个配件价格给搞得亲民一点呢？现在搞得比春风的配件还贵了。这525的机型刚出来的时候，有很多冷车异响、热车不响的问题，这就是胀紧器导致的。当然后期也进行了改进，这款胀紧器跟本田是通用的。本田的500、本田的400它也响，然后用在凯越450和高金上面，它们也响，这个就是配套体系的问题了。对了，补充一下，它的离合是滑动离合，重庆长兴的。然后离合片是日本进口的，除了这个胀紧器的问题，这个机器倒是挺稳定的，所以有那个胀紧器问题的，到时候免费可以换的啊，换龙芯的改进型的就行。然后装上这改进型以后，也是建议去手工干预一下这个问题。我之前的视频里面有讲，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凯越这个525的机器呢，跟无极的 CU525、DS-X525的发动机是一模一样的，只是因为卖给凯越，它的外观上有点变化。所以说 CU525 和 DS-X525的车主们，这个视频你们也能看，反正里面都一样的。对了，忘记说了，它的平衡轴也是轴承的，不是用的瓦片，它的平衡轴轴承也是日本的 NTN 轴承。最后劝大家一下啊，像发动机这玩意不是说看了我的视频就能看会，除非你有一定基础。这台机器呢，就是自己拆散装不回去了，有拆散的发过来，还少了点小零件，我又给它补上了。好了，装机完毕，测下钢压。
由于车主还没提供着车视频，所以说先测缸压给大家看，缸压正常，有油有电，100%着车的啊。好了，搞定，感谢大家观看。